我是英雄设计师摩登兄弟刘宇宁。我设计的这个技能呢，是我平时自己玩游戏特别想拥有的一个超能力，就是能让对方在一个回合之内不能使用任何技能。我把这个技能还起名叫做掌控。但是有一点呢，这个掌控一局游戏之内只能用一次，所以大家要掌握这个机会哦。